你欺负他是关我的事，白芍我不会放弃的。这是他的生活费，您收着。这钱我不能收。不知道你会这么害怕，但是有我在，所以你就不用怕了。OK， 林木乐慧，你绝对不能再让白芍落在他手里边。你还真别说，你那鞋我有印象，我放那儿，我看见过，我给你找去。哎，什么赞助能让大叔都那么大气啊？ 真没什么赞助，没有。我好像记得曼妮有一次阴阳怪气的说过什么赞助，你老实交代，你是不是背地里干什么不要脸的事儿了？看来这海龙真没跟你说。行，好好，这坏人我来做。你那鞋呀，肯定是让他藏起来了。为什么呀？他知道你肯定会输，不想让你参加，他心疼你。 我还没跳呢，我怎么就输了？苏苏啊，最近呢，团里资金特别紧张，啊，所以这个曼妮呢就给团里拉来一笔赞助。这笔赞助刚好够咱们团一整年的巡演花销，你知道吗？好事儿呀，那怎么了？但人家的条件就是让这次比赛曼妮拿第一名。不行。 我不同意。哎，你觉得这样公平吗？我知道，这样对你特别不公平，但是苏苏，请你理解我，真的，你不当这个家，你不知道柴米贵呀。你说这个钱，我没放我口袋里啊，我都用在大家身上了。你说全团上下这么多人，都得糊口，都得生存，是不是？就这种机会，对于你来讲，以后有的是啊，你就当这回让曼妮一回。 我凭什么让他呀？哦，他年纪大了不成器，怪我了。明明自己跳的不好，只会靠前上位，他到底还要不要脸啊？我必须得找他理论理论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，姑奶奶，我求求你，求求你，你别吵他去。你说你一找他这么一闹，这赞助的事就黄了。你说这赞助一黄，咱团不就得关门吗？我不管，你作为团长，你不好好想想办法解决问题。 你只会搞歪门邪道，凭什么牺牲我让你们开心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把我逼急了，我跟你们鱼死网破。别别别别别，苏苏，哎呦，首长，我在楼下日料餐厅呢，一起吃个饭而已，不用那么紧张了。现在说完，你下午就不用见我了。哎。 想什么呢？都糊了。哦。哎，安娜，你过来一下。怎么了？外面是不是有一个男的，挺高的，在打电话？是啊，你大帅哥。他点什么菜？天妇罗拉面。正好，你把这盘端给他。你疯了吧？ 不想干了，没事儿了，我可不端，这回头还不得扣我工资呀？真的没事儿啊，有事儿你推到我身上，大不了我把工资补给你。先生，您的菜怎样用？谢谢。哎，回来，这什么意思？这是。 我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你慢用吧。喂，把你们厨师给我叫出来。厨师在这儿，真是人生何处不相逢。咱俩还真是有缘啊。麻烦你给我换杯新的吧。我们这儿是清一色黑暗料理，这是我们的特色，你得试试。 跟你特别配，林木乐，那天感谢你，所以才帮你录了一段。没想到你转身就害我，我的 SD 卡呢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你有本事就公平竞争，耍阴谋诡计有什么意思？麻烦你帮我换一份新的吧，不然的话我真的要投诉了。你这种人只配吃糊的，换不了。 你不跟后厨好好干活，你又跑前面给我捣什么乱？招猫递狗啊你！哎，不好意思，我不是说您。
您还有什么需要吗？他们说这是你们店特色。哎，对不起，你怎么回事？你还想不想好好干了？你要再这么下，明天你给我走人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们这是？哦，对不起，二位，这是我们店用人的失误。你们放心，我马上给他炒了。老板，啊，他怎么了？小朋友对我有些误会，拿这个在报复我的。看来还真是误会了。老板，这位是我的同事，他是我的朋友。我的同事帮我点了一份我非常爱吃的天妇罗，但是他知道我爱吃糊的，你看我晚来一步就闹出误会了。这小鹿原来是您的朋友啊？是啊，他漂洋过海特意来中国体验生活的，所以您一定要对他好一些。